大家仔细听这种底盘发出来的敲铁异响，哎，这打铁声音。这种声音呢，在柏油路面颠簸不响，柏油路面那个井盖上面也不响，只有我回村子以后啊，那个破水泥路上面啪啪啪啪的响，在自己家门口我都能忍，去丈母娘家门口也是个破水泥路，嘿，今天我非把它拆掉不可。好，轮胎已经拆掉了啊，因为在柏油路上面啊，上下颠簸不响啊，压井盖也是上下颠簸，它都不响。初步我就排除掉咱们减震上部的什么顶胶之类的响声了，然后检查一下啊，咱们这个各个摆臂胶套啊，这个是算是上摆臂啊，胶套看着都没啥问题啊。下摆臂这里面也没有说明显的哪个胶套烂了啊，咱们这边都没有，但是有一个平衡杆的小吊杆，这个呢确实破了啊，这个小吊杆确实破了，也能晃得动，我觉得正常啊，这里面本来就是球头，不排除是它的原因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啊，有些时候啊，我们会忽略一个问题，就是咱们的刹车片。刹车片，因为我是在去年换过的啊，也拍过视频给大家看。这个刹车片不是原厂的刹车片了啊，这里面啊新的刹车片，大家看啊，它是能晃动的。哎，我把麦克风拿过来啊，麦克风放在这里，会发出清楚的这个金属碰撞音出来啊。哎，我们把这个刹车分泵给它松下来，看一下这里面。来，大家看看啊，这个刹车片这里面是非常松旷的哈。来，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个刹车片支架这个东西啊，两侧给它拆下来，夹紧一些，让刹车片不这么松旷，试试看。一会儿再去同样的路况，我们试一下车。咱们只需要把这个卡槽片拿出来啊，这样夹着往里推一推啊，不要让这个口张得太大啊，这上下两片都要往里推一推，这样给它重新装回去。一会儿我们去试车试一下，调整过了啊，希望这东西行啊。调整过了，这个刹车片在里面是不会晃了啊，不会晃了。我们开一会儿，看那个破水泥路上去试一下，看还会不会有那个打铁声音发出来啊。好，我们现在把麦克风放在右后轮啊，来装到这个位置。OK， 老实说，我现在心里有点忐忑，我害怕失败啊。我如果失败了，我白折腾两三个小时，不说显得我很愚蠢。好，现在开始试吧，开始啊。这是我们上午第一个坑。哎，好像右边没有了啊，因为我左边没调啊，左后轮没调，右后轮没有那个铁声音出来了。哎，刚试了一下啊，右后轮基本没声音了，不知道是不是我错觉啊。我现在决定啊，就临时找了个地方，我在试车的这个地方，我把左后轮又给它搞一下。左后轮啊，左后轮这里面也是。好，我们来操作一下，欧了，套上去。好，现在这里面不晃了哈。有的时候我都觉得我很无聊啊。先把麦克风装进来。OK， 哎，没了，基本没了。我欢呼的声音没超过2秒，就听见它继续响了。哎，虽然没有原来那么响了啊，确实没有原来那么响，不然我也不会感觉它变好了。下期换平衡杆小吊杆，等着吧，狗东西。